大家会看中间，我看中间是有加光 OK 吗？我说 COVID 就是这 coronavirus 不是害我们离婚，就是害我们有第二个宝宝。哦，我开始工作了。这可能是某化妆师。我那天有一点吓到，就是我比较急，我在走走路，然后刚好是要去总统府那边，因为我在帮忙那个英文，就是双语国家的部分，然后就比较冲，然后我就在很多那个叫什么，就是。管就是保护总统的人前面，我就在那边，就是有一点点哦，哎、欸，因为有一点早嘞，因为两个半月，我还有两个半月，所以那一天，然后你会感觉到大家有一点点紧张，然后我就没事，然后就慢慢的就走进去，所以只有这几个状况而已。对、啊，那你们看得出来是男生还是女生吗？男生都会问，生下来之后再去。对，我看你是男生很尖嘞，那你读什么？我上一胎是80%男生，然后这一胎我觉得51%女生，因为我期待是女生，所以但是我看不出来。可以让医生不要帮助。对，我们说不要。所以婚姻也有他婚姻的阶段，那刚好可能今年是真的蛮特别的一年，除了世界的状况之外，我们自己到现在还是居无定所啊，对，他还是跟着我这样走。那在这过程中，我们也看到了很多。自己对未来生活的想象吧，所以就是很希望我们可以继续再用我们希望的方式走下去，所以昨天生日才会有点意外的弄成那样子。但是我确实戒指这件事我就非常担心，我说我不想上演戒指流浪记，所以拜托那个我就请我的一个好朋友，我不能放身上，因为他是惊喜，就是雷妈完全不知道，我就放你身上，我说你不能弄掉，我不想演，我不想要开玩笑的，对，所以当天就还好没有掉。我想要离开，你为什么要进来？就有点像厕所一样，就是里面的很想出去，外面的很想进来。厕所会讲到厕所，我觉得蛮好的，蛮好的。我觉得以前是围城，现在是就是厕所。婚姻这件事哦，不是婚姻关系这件事，就是不是那个纸，也不是就是我们有签我们是夫妻，我们有讲我们是夫妻，而是这两个人怎么相处。嗯，我觉得这个是关键了。所以我比较喜欢用 partner 去讲这个事情、好，那 partner 是不是厕所？你有话想说却苦无发声的管道吗？你对事情有不同的见解却无人倾诉吗？年轻学子们站出来说出你们的想法，让我们听听年轻人的心声。闹变风下，强力征求学生辨识，只要你敢说，我们就敢要。赶紧拍摄影片，然后发送到我们以下的信箱，就会有专人跟你联系。还有，别忘了订阅我们闹变风下的 YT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我们精彩的辩论哦。各位朋友，闹变风下，敢嘴就来变。